新建屏幕尺寸画布，选择橙色填充画布，选择蓝色画出大海，深绿色画小山。这里注意线稿要闭合，复制一层小山翻转作为倒影，调节一下不透明度，显得倒影更加自然一些。新建图层，选择黄色画太阳，然后复制一层，进行高斯模糊作为太阳的光晕，再复制一层模糊的光晕，放大调整位置，合并所有的太阳图层。新建图层，选择元素海洋笔刷画波纹，复制一层波纹，图层模式选择绿色作为波纹的高光，调节一下不透明度，移动一下位置，就画出了浅色波纹效果。吸取画面中的橙色，画太阳的倒影，用琢磨里面的技术笔画出植物的枝干，用艺术效果极光笔刷画出花朵的形状，这里可以画得随意一点。选择刚刚画波纹的海洋笔刷，将波纹稍微晕染一下，导出看一下效果吧。